Hello，大家好，是多蒙卡修。今天要拆这台是很旧的那个联想的 ThinkPad 的笔电，它好像是2代还是3代的 i5吧。哦，这个是电池的部分，原则上是这里你把它搬开，然后稍微往上拉一下，哦，这边就开了。然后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下，有时候拍这个要顺便记录一下，就是螺丝的位置啊，因为它螺丝的位置实在是会让人有时候记不太住。这时候的那个联想也是螺丝做超多，特别复杂。光这个跟这个好像就不太一样，这边也不太一样。这个很不常拆到的机子哦，要稍微注意一些。这个比较长的。这边是硬碟的部分，可以放在 HDD。这边稍微做一下记号，不然会忘记。先画一下位置。这里是 L 长的，然后这是 HDD 的，然后这里有一只这是短的，那就是 L。几号机？这是 L S L， 然后这上面的部分，然后下面这边就是只有这个硬碟是长的。反正就画自己看得懂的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螺丝收起来，这边我应该放在电池的部分吧 ，BT battery 的地方，这样就不会搞混。这是硬碟。这个听说它硬碟的尺寸规格特别的奇怪，它好像是1.8寸的硬碟啊。我记得联想都有一个可以拖的地方啊。为什么没有？
锁吗？好了，打开研究一下，我也不知道。这个我一样放在硬碟的地方。然后它是BT， 然后这里是 HDD， 这边是长的，然后这边是短的。这个是粗的，是一般的。好，我们就做一下记号了。跟一样是 no， 然后这个是，这个是粗的，然后这也是 no。不对耶，这边也是，哦哟，它是中粗，然后这是粗的，然后这个是长的细，没有做记号就是细的。哦，这边这两只的粗度跟这边的粗度是不一样的。咦？那看起来会一样。咦？那开始把小哦，这种拿起来看起来比较细。哦，一样，不用特别做记号。真小。假老把酒摆。各位大大不要嘲笑。好，什么东西都要吃。这个真的粗一点，这个是比较粗的。
丢错了，丢到硬碟去了。啊，等一下再剪，等一下再剪。扩充机体只要拔这些就可以了。这边的话，哇，它还有3个天线，1、2、3。诶，这是灰、黑、白。这时候笔尖真的有够麻烦。这个应该是光碟机的吧？上面写键盘。我放在键盘那边。OK， 这边背部的部分先拍到这里，等一下再来拍剩下的部分。